从来都没有轻松过，我从小到大，除了我姐姐以外，没有人能看得起我。他们都说我干啥啥不行，淘宝第一名。我现在不一样了，我现在有将军你这么厉害的朋友，我回去啊，就一定要跟他们炫耀炫耀。<笑>你做饭也是第一名。 把我千杯不倒的小酒仙都给我喝倒了，哼！还好我提前服用了解酒药。不近女色的将军，带着个这么精美的香。 不是情人相送，那一定内有乾坤。哼哼，趁他病要他命。将军，听我说，我你喝不过我。放手。 安辰，你怎么又睡过了？是他，你就当我什么都没看见。萧副将，我说出去吧。我手下的兵，嘴都很严。